我不是那个去年嘛，去年5月份，22年5月份的时候不是接触这个网络上WD 嘛？最近怎么全是 WD 啊？全是 WD，是因为之前有世界杯吗？不是，你这5月份也不是世界杯啊，对吧？就那个时候接触了，然后就是在网上看到了，接触到了。谁介绍你的？朋友介绍你的，还是你自己看上的？我在网上看到。网上你是浏览那个什么网站是吧？看那个对，看电影的时候不是常的有那个网站。那你是非法电影网站吧？什么电影？看那种小电影是吧？不是，看的是那个美国的片子。啊，不可能啊！你要是正规的这种网站，不会弹出这种广告的。你爱奇艺啊，那个什么腾讯视频啊，优酷啊。是在百度上搜的那个美国。接触的。然后呢？然后不是接触了这个吗？接触这个，然后它那个流水是根据什么来定义的？流水就看你进出呗，你几张卡呀？你几张卡呀？3张卡。3张卡进出了多少钱啊？进出了大概有300多吧。你这都是你自己玩的钱吗？还是有别的钱？就是自己玩。你自己玩，你玩的挺大的，你玩的挺大的。然后就是那个年底的时候不再玩了，然后就半年的时间吧。然后叔叔就找你了是吗？叔叔有没有找你？没有找我。没找你，现在卡被冻结了。卡被冻结了，3张卡都被冻结了。都被冻结了。冻结有没有问那个银行到底什么原因冻结了？是银行的风控系统啊自动把你冻结了，还是说那个叔叔发函给你冻结了？我去银行查了一下，然后就是其中说的是有那个什么赌博和那个诈骗嫌疑。诈骗这个就麻烦了。你如果只是赌博那没事，如果只是赌博，只是你自己玩，那顶多也就拘留15天，罚个2000块钱。你要说真有诈骗，那这个很麻烦，那可能会坐牢的。他是因为这个然后把卡给封了，然后这2个都有。那谁给你封的？我刚不问你是银行的风控系统还自动给你封的，电脑系统自动给你封的，还是说那个叔叔给银行发函，叔叔给封的？这个我还应该是银行封的。就银行风控系统自己封的，那你拿着自己的证件，你先去解下封，看能不能解呗。你去一下银行网点，看能不能解。你把身份证带上。我之前解过一次，然后这次解不开了，成黑户了。解不开啊？你这有钱吗？还有没有钱？里边还有几千块钱吗？1000块钱你就算了呗，我就是想咨询一下这个会不会就是太重了，我目前没事，你只要叔叔不找你就没事。但是你这个有可能叔叔会找你。有可能会找我。对。没有消息就是好消息，没有消息就是好消息。你现在也不要主动去招惹叔叔了啊，封了就封了，反正里面也没钱，无所谓了，是吧？重新去开启他新卡就好。我也是这样想的，然后就是现在就是1个多月没玩了嘛，因为也没有玩这个也没有挣到钱，然后又赔了有30-40个。你总共投了多少钱呢？总共投了差不多30多个。你总共投了30多个，然后连赔40多个，你怎么赔的呀？你怎么赔了？投了30，你赔40。也没有赔了30-40个，好像就是30多个。你就全赔了是吧？都赔了。全赔了。然后现在也没有玩了，我就怕，就是现在不是经常看这个直播。你全赔了没事，至少现在人没事，我就是担心你祈祷了，因为你祈祷，你希望叔叔不要找你死吧？也真不好说。你要真像你说的，如果这个你就只是自己玩，也没有介绍别人玩，是吧？然后你提现的那个米也都是干净的，是吧？你提现的这个米里面没有那种天诈呀，没有那种非法的米啊，那你是基本没什么问题。顶多也就拘留15天，罚款2000块，是吧？要说你就介绍人家来玩。小刘提醒大家，网络鱼龙混杂，注意上当受骗，发现黑平台不给赔款，第一时间就是找人解决问题，拖延不是办法，只有拿出来才是王道，放在里面就是欢乐豆。专业的人做专业的事情，大家遇到此类问题可以留言讨论，感谢观看，记得点个赞吧。